欢迎观看老爸的时光。今天分享一款在北方大家都特别喜欢的一款饼——麻酱烧饼。尤其是吃火锅或者是喝羊肉汤的时候，配上几个麻酱饼，那真的是绝配。好了，那话不多说，就直接来分享制作。这款饼的配料特别简单，500克的中筋面粉，然后加入5克的酵母粉，酵母和面粉混合一下，取过来适量的水。和这个饼类的面要少量多次的加入水，加入的时候边加入边搅拌，大概的用水量在350克左右。做饼类和面都需要和的软一些，所以这里的用水量会比较大。和面的时候不需要使劲揉，把它和成一个均匀的面团就好。用水量比较大，醒发的时候特别的黏。为了防止粘面盆，面盆中滴入少许的油。盖上一张潮湿的笼布，把面团放在一旁，醒发到体积翻倍。面团醒发好之后就变得特别的软，特别的黏。这个时候取出来，在案板上撒上少许的油，油在案板上给它抹平，把这块面团取出来。不需要揉面，把面团用手给它摊开。麻酱饼的做法有很多，北京的麻酱饼很出名，但是北京一般都会选用死面的做法。那这种发面的做法呢，比较好消化，适合胃不太好的人群。摊到也就1公分厚以上吧。取来麻酱，麻酱是400克，这一步先加入1/3，用手或者是刮刀把麻酱在上面刮均匀。做麻酱饼材料很简单，但是想做出来好吃，最主要的还是这个做麻酱饼的手法。涂抹完麻酱之后拉着这个面的四周，把涂抹麻酱的这一面给它裹在里面。这样做就类似于开酥，或者是做饼类抹油酥。裹好麻酱的这个面团需要用手给它摊开，然后再裹一次，再摊开，再裹一次，大概需要重复2次，这样里面就是一层一层的麻酱，特别的薄。这一步的镜头就不做删减了。那最后再把这个面团给它摊开，尽量摊的薄一点。500克的面粉大概有50公分乘50公分。对于老手来说没有固定的数值，都是凭感觉来。那接下来的这一步就把剩余的2/3的麻酱给它全部加入进去，然后用刮刀把麻酱再涂抹均匀。那在这个麻酱的选择上，一般现在的情况下，商家都已经调和的差不多了，不需要我们再去调节它的浓稠度了，拿来基本上就能用。有一些做麻酱饼的喜欢用28酱，当然有一些喜欢用纯芝麻酱，当然也可以用花生酱。那饼里面要放多少盐，这个就根据自己的口味来决定了。适当的撒一点点的盐，让这个麻酱饼吃上去有一点盐味就好了。那做饼类肯定是香酥，那在做的时候肯定是要更薄的，把它一层一层的卷起来。那卷的时候一定要拉着一边给它拉开，然后慢慢的给它卷起来。那所以说为什么在和面的时候做饼类它的水量会比较多一些。卷好之后给它裁成小剂子，大概能裁出12个饼来。小剂子的两边都有裁的断层，把这个断层窝在这个饼的底部。那小剂子都处理好之后，取来白芝麻，在上面厚厚的蘸一层白芝麻。最后取过来烤盘，给它擀的稍微扁一点，然后放在烤盘上，这样我们的麻酱饼就做好了。那一般做这种的饼类理想温度是280度。所以这次用到的这个深厚的80升的内嵌烤箱也只有250度。我们一般用到的可移动的小烤箱，最高温度也只有230度。所以说在烤的时候，把温度预热到上火250度，下火250度，把饼放在烤箱的中层，大约烤8分钟左右。因为温度不是很够，所以8分钟之后给它移到上层，再烤5分钟。全程注意观察，大概是12至15分钟左右。材料比较简单，但是需要一定的经验。当然对于喜欢做美食的伙伴，这些都是小问题。做这款麻酱饼的方法比较多，只是把觉着比较好吃的这个配料分享给大家。大家如果喜欢老爸做的美食，一定要帮忙关注点个赞，谢谢大家。为了方便大家去记视频中所需要的材料和时间点也备注在视频下方的备注栏。